破塔怎么这么多层？哥哥就要这破珠子，脏兮兮的，也没什么特别的。走了。嘿嘿嘿，拿到了，拿到了。师傅啊，这破珠子有什么稀罕的呀？还要我这个时辰拔起来去偷？喏。哎呀，这你就不懂了。这珠子叫焚星，可是人人都想要的宝贝。切，什么人人都想要？我看80%是被骗了。管它是什么焚星还是焚星？是啊。那我刚刚去拆的那座塔就是九玄机？嘿嘿嘿，正是。那可是大名鼎鼎的九玄机机关塔。我说里面怎么那么多尸骸白骨？师傅，你就这么放心让我一个人进去？你是我男魔邪的徒弟，区区一座歪脖子塔有什么好怕的？我不管，这么危险的事儿我都干了。我有条件。嘿，好。乖徒儿想要点什么？蛊虫还是毒草？师傅都给你去找。我要看菩提心经。不行。我又不想练，看看也不行。你不是天天揣在怀里吗？就一点。哎呀，说不行就不行。哎，瑶儿看错了，我可没有菩提心经。没有啊，没有。喂，分明就有啊！哼，还是不是亲师徒了？晋江文学城，语笑蓝山原作，猫耳 FM、北斗企鹅工作室联合出品，《帝王攻略》第7期。皇上，段王回来了。看来是有发现，否则不会这么早便回来。若再没发现，那徐知秋也未免太滴水不漏了。那吴家车行的私宅后，有一处荒废的院落，其中一处屋子里有暗道。暗道？见不得人的事，自然要在见不得光的地方去做。恰巧有一批新的零件被送往荒废后院，我便跟下去看了看。你跟下了暗道？不能跟？没有。楚皇莫不是在担心小王？既然敢跟下去，我自然有分寸。有什么发现？暗道之下的密室里，有约莫100个工匠。想来便是段念提到的那些所谓出去做大生意，让邻居都眼红的人。100来个，这么多的人，在做些什么？看起来像是某种机关，全部都装在当日我们看到的木匣中。大致零件形状，我也记了个七七八八，可以找天宇来问问。他是这城里最好的木匠，说不定知道其中蹊跷。草民见过皇上，见过西南王。快请起。朕请先生来，是想请您看看，可否知道这是什么？这莫非是鬼木匣？鬼木匣是何物？是祖宗明令禁止的机关盒。这东西用时万针齐发，针头淬毒，针孔内藏有蛊虫。一个鬼木匣打开，就算对面有70、80名男子，也难以招架。我在那密室里，的确闻到了一丝蝶翼兰的香气。此花产自西南，只有炼蛊时才会用。混账！气也没用。事到如今，想办法解决问题才是最该做的事。如此多数量的鬼木匣，显然不会是被江湖中人买走。大雁城的木具销路极好，连南阳的商人也抢着要。光是一批普普通通的红木柜，里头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塞上几百个鬼木匣。若有别国愿以重金购得此物，目的为何？不言自明。一个鬼木匣，便有可能取数十大楚将士的性命。徐知秋，他若当真在私造此物，可真该杀！不要这样，这些杀戮之事，我做便好。无论他先前卖出去多少，从今日开始，
此物断然不能再流出城。皇上，向统领传消息回来，说府衙那头有动静了。魔教似乎和徐知秋达成了协议，明日午时要去挖金山。让项烈继续盯着，朕要看看那座金山到底有多少。是，老奴这就去。我也去盯着。有项烈就够了，人多反而容易打草惊蛇。方才还没觉得，此时看你这样，我倒是真想将徐知秋宰了。若当真为律，自有各种方法办他。国法大于天，没人能够逃脱。你看，道理你都懂，就偏偏要与自己过不去。朕不想听你讲道理。不想听道理，那要说什么？说些好听的，情话如何？什么？逗你的。怎么样？要不要去镇上散散心？外头在耍灯火戏呢。没心情，段王自己去吧。好，王爷，原来您在这儿啊！什么事儿？南师傅让属下来送些东西，还有书信一封。可以不看吗？王爷饶命啊！若不看，南师傅怕是要将属下拿去喂蛊虫。罢了罢了，拿来吧。这是什么？内功心法。每月15将此内功运气回转1周天，便能独步武林，称霸天下。此功能包治百病，小到风寒头疼脑热、阳痿不举，还能治妇人小腹疼痛、产后血崩，实乃居家必备盖世神功啊！王爷，您当真要练？为何不练？这还有为何？南师傅真的会传什么靠谱秘籍吗？又练不死人，慌什么？还有什么？啊，还有一物。南师傅交代说，这是小王爷亲自取来的。哦，想起来了。哼，焚星，瑶儿还真拿到手了呀。禀皇上，属下跟踪徐知秋以及天差教的人，找到了那座金山。那里除了金银财宝，并未发现有藏匿人口的痕迹，但徐知秋勾结魔教、私吞财产的证据确凿。有劳了。近日有来向统领各处奔波查访，先去休息吧。是，属下告退。禀皇上，你猜我路过宴回客栈时看见了谁？蓝姬。天差教的教主？那可有见着木池老人，或是其余的善堂老者？上下找了个遍，都没有。也不知人究竟被藏在哪里呀？既然是绑不是杀，便说明还有用途，暂时不会有性命之虞，慢慢找便是。今日还吃青菜豆腐吗？看在找到了金山的份上，吃顿好的吧。金山先是徐知秋的，如今是天差教的，与你何干？顶多素面一碗，爱吃不吃。哦，有东西要给你。什么？打开看看。这是焚星？你拆了九玄机？冤枉啊！瑶儿拆的，可不关我的事儿。瑶儿胡乱拆那机关塔做什么？还不是你教唆的。下次不许教他做如此危险的事。你倒知道心疼他。我整日跑断了腿，还只有一碗面吃。再说连面都不给吃。你这人，等等，怎么了？焚星在发光，这倒奇了。这东西在别人手里，就连一块普通石头都不如。原来当真有灵气。以后还想要什么，尽管告诉我便是。我现在最想的，就是大雁城的事情能够顺利解决。啊，关于天差教，你怎么看？
这些人好对付吗？西南一个小魔教，前一阵子他们教主还听信谣言，想抢瑶儿回去成亲。14、15岁的少年也能抢，果真是疯魔。这回也算是误打误撞，若是没有他们，怕是也不会如此轻易就找到徐知秋的司库。当务之急，便是搞清楚那些善堂老人的去向，以及牧痴老人被关在何处。不如我去问问兰姬。你与兰姬很熟？我可不熟，这话莫要乱说啊。不过我知道有人熟。谁？魏子仪，江湖中一个独行剑客，长得颇为高大英武，兰姬向来对他倾慕有加。既然是独行客，怎么知道他人在哪里？又怎么去找他来套兰姬的话呢？容本王提醒楚皇，西南王府人人都会的绝技，到现在还没真正派上过用场。何种绝技？养蛊放毒吗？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，蓝教主。魏子仪，你怎么会在大雁城内？来这城内是无意路过，不过来这燕回客栈，却是存心为之。哎呦，真是难得啊！魏大侠总算想明白了。奴家先前就说，人生苦短，何必假正经？来，蓝教主啊，这怕是不太合时宜呀。既是来了，怎么会觉得不合时宜？好吧，在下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城外山上的金库，我也要分一杯羹。金库？什么金库？蓝教主不必惊慌，只是那日走山路，无意中看到了些东西，最近手头也着实有些紧，便厚着脸皮来讨要。不过教主大可放心，魏某定不会狮子大开口。银子我给，不过要看你功夫如何，能将我伺候得高兴，一切好说。那还要承蒙蓝教主厚爱了。魏兄，实在想不到你还有回心转意的一小别话天。了，眼晕呢。话说蓝教主，这大雁城着实不太平啊。听人说前几日城中善堂还起了大火啊。有我兰姬在的地方，当然不会有什么太平可言。教主手段一向狠辣，魏某佩服佩服。不过我还急着赶回江西，蓝教主，刚才答应的金子要何时分我呀？急什么？3天后我也要回天岔教了，在那之前，当然会记得赏你。别废话了，衣服还脱不脱？我脱，我脱啊。教主，还是给我个准信儿，那些金银财宝到底分我多少啊？魏大侠，想你也曾经是天下间小有名气，何时庸俗至此了？这人在江湖飘是吧？扫兴！给老娘快滚！别呀，蓝教主，那金山银山我不提了，来，咱们继续啊！皇上，您要的小画本，老奴给您找来了。好，拿来吧。正好，奏折看得头疼。排了好长的队才买回来的。街边卖书的说，西南王秘史系列每次有新版都很抢手。看看和上次买到的那本有什么不同。西南王段白月的王府，毒虫满窝，银蛇盘踞，这开头和上本差不多嘛。而西南王本人
人身蝎尾，面目狰狞，暴饮暴食，作风荒蛮。来，本王与众卿分了这头羊。这本的插图倒是比之前精致了。妄图谋权篡位的段白月，作风放荡，身边更有邪教妖女左右随侍。蓝美人儿，千万别笑得太夸张，牙尖嘴利，吓坏本王你可赔不起。讨厌，王爷真是爱说笑。皇上，王爷回来了。回来了，等我洗洗脸上的脂粉味儿。你倒是很自觉啊。还有味道吗？朕坐在你对面都闻得到。这也是为了能够接近南姬，而且确实得到了有用的线索。天差教3天后会离开大雁城，我打算到时候跟过去看看。可有危险？暗中尾随，应当没什么大事。好，关于城外的金山，要如何处置？这事不难，项烈会率领御林军，以朕要前去视察的名义封锁山林。无论蓝姬还是徐之秋，都不给他们再接近那些金银财宝的机会。倒是个直截了当的办法。所以，你没生气吧？朕何时生过气？一个边疆王爷，易容跑去色诱一个邪教教主，说出去也是奇事一桩。天地可见，我可没做什么逾矩之事。好，那西南王你这脖子上的红印，又当如何解释？红印在哪儿？自己拿镜子照照。我看看。知道了，不是妖女弄的，是虫。什么虫？喏，蜘蛛，一直养在身边的，带了一点毒性，所以爬过的地方会留下红印子。你给朕出去！真的没那么毒，毛乎乎的，摸起来手感不错，要不要试试？出去！快到了吗？回教主，就在这附近了。大半夜的，停在乱坟岗。把机关打开，放那些老东西出来。遵命。哎，都起来，动作快点儿！别装了，排队走出来。要想耍诈逃跑，别怪姑奶奶不客气。1、2、3、4。除了牧师老人，善堂里失踪的26个人，一个都不少。有袅袅炊烟，3、4万同房之远。烈袖泼墨一卷，而情至深处，画中你与我比肩。写过诗句百篇，今已忘年。树儿梅花开满天，恰好这个世界，恰好的一
此生愿风沙，地也千古未平。抬头是天星月圆，身后如花唐突了离别。雨落心中之前，别虚透窗沿。重逢是否能预言？半月渐离冬天，想起了思念，不急不缓这缠绵。夜半钟声遥远，困于山巅。铁甲战双人无眠，恰好风吹了叶，恰好的满园，3000青丝